区间震荡的澳股有何板块值得我们关注呢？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Go Markets 今日财经点评。那今天呢是3月26号，星期五。讲到新闻消息，在东西大国高层对话之后，紧张的政治环境骤然再次成为困扰市场的疑难杂症。那政治驱动行情这一点与2018年的市场环境颇为相似。那提及2018年的市场环境的主题，毫无疑问就是双方的贸易战。那2021年市场将会迎来相似的剧本吗？欧美正在酝酿联合的公告，美国证监会再发外国上市公司的修正条例，那中概股本周是一同出现了股价调整。那因为在美国，中概股众多上市是集中在纳斯达克，而关于纳指是否企稳仍然需要更多信号，此时不会贸然杀入抄底这样的观点是从2月份就已经与朋友们反复提及。那不怕没好事，就怕没好人。好巧不巧的是，本周重要交通枢纽苏伊士运河被堵住，那是偶然还是人为呢？那作为一位市场参与者，我个人是不愿意去相信偶然性的。那原油近期有可能因为某些事件而走出一轮行情，这一个是个人的一个判断。而当谈及具体板块之时，从2月份我开始为大家推荐旅游板块，而在旅游板块当中，我个人的风格与特点投资色彩之下，悉尼机场会是我最最钟情的目标与对象。而纵观本周的市场表现，澳股当中除去以 CSL 为代表的医疗板块已经开始实现反弹之外，也正像本周写给朋友们的信息当中所说，对于已经拥有 CSL 与 COH 的朋友们，不妨考虑继续持有。而除去医疗之外，本周 TLS 是公布了其分拆精简的集团战略。那除去大家都知道 TLS 股息分红慷慨之外，在本周 TLS 的股价在图形之上是实现了对于趋势阻力线的突破。因此如果大家不喜欢巨大波动，如果大家是一位中长期的投资者， TLS 依旧值得酌情配置。以上就是我们今天所有内容了，我是 Go Markets Allen， 我们下期节目见。股票外汇想买就买，石油黄金一网打尽，不懂英文不是问题。Go Markets 在线交易首选券商。